G50的轰鸣声还在回响，2000公里外的吉林长春，环形试车跑道上，红旗 L5礼宾轿车正爆发出澎湃的声浪。这辆大型轿车不仅代表着中国汽车工业制造的最高水平，在14亿中国人心中，它也有着极其特殊的国家地位和民族记忆。100公里加速可以在9秒。很好，请来重新做，把过程中的数据都记录好。收到。负责测试的这位工程师叫做李金成，一汽研发总院的首席工程师，同时也是这辆红旗礼宾车发动机的首席设计师。今天，李金成要现场测试发动机在整车上的表现。连续3次测试，这辆车的100公里加速都保持在9秒以内。对于重量超过4吨的大型轿车来说，这已经是一个惊人的数字。这辆红旗车搭载的是世界上动力最强悍的汽车引擎之一——微型12缸发动机。呈60度夹角排列的12个气缸，每一个都可以产生超过7吨的强大推力，能承受高达130个大气压的燃烧压力。极致的燃烧为整台发动机带来超过300千瓦功率和550牛米扭矩的超级动力输出。这样的动力足以驱动一辆重型卡车。对于这样一款高性能发动机来说，光有强劲的动力还远远不够，还需要在静谧舒适和节能环保之间达到完美平衡。你再看一下刚才那空燃比的变化。你把空燃比加上啊。作为从业超过30年的汽车发动机工程师，李金成希望在保证节能高效的同时，把 V12发动机的动力性能再提升15%。然而，这样的目标极具挑战。强大的动力来自高效的燃烧，但仅仅是提高1%的热效率，就需要对进气、喷油、燃烧室形状等一系列设计进行精细优化与创新。我们为了改善 V12发动机的性能，做了很多工作，其中一项最重要的工作就是改进进气道。今天，李金成特地来到光学单缸实验室。他要在这里完成一项重要的测试。我们透明单缸机的很重要的一个作用就是验证我们这个气道开发的好不好，和这个喷油漆喷雾结合的好不好。光圈呢稍微大一点点，那个图像再往右一点。汽车发动机属于往复活塞式内燃机，空气与汽油以一定的比例混合，经点火燃烧而产生热能，对外输出动力。在这个过程里，气道就像发动机的咽喉，控制着进气气缸内气流的大小、方向和运动强度，是影响发动机动力、油耗、排放的重要组件。而今天，李金成要通过光学单缸机验证最新开发的 V12进气道能否进一步改善燃烧过程。你们准备好了吗？我们准备好了。好。点吧，点火吧。对。透明的气缸内，改进后的进气道增加了空气进入气缸的流量和运动强度，使得燃油与空气仅在4毫秒内就可以实现均匀混合。燃烧过程也缩短到0.8毫秒。淡蓝色火焰意味着燃烧过程非常充分，没有碳烟产生。根据实验结果测算，改进后的进气道可以实现发动机动力性提升15%，热效率提升10%的开发目标。对发动机来说，透明单缸机只是一个实验验证。装配车间里，工程师李岩正在装配一台新的 V12发动机。由于工艺的特殊性，
全世界所有的 V12发动机都是手工打造。现在装配的是 V12发动机的气缸，每个气缸包含4个气门，12个气缸要装配48只气门挺柱。所有进气门的间隙控制在0.2毫米，排气门间隙0.3毫米。经验丰富的装配工程师凭借手上的触感就可以选择合适的配件，并且在细致的安装过程中保持气门间隙调配的一致性。300多种零部件，3000多个装配步骤，微型12缸发动机代表了汽车发动机制造的最高水平。重新改进的发动机在保证产生澎湃动力的同时，还要与燃烧的静谧舒适之间进行综合平衡。动态倾斜实验室，中国唯一一个测试发动机动态稳定的实验室，国际上仅有德国、美国等少数车企拥有。针对重新设计的 V12发动机稳定性测试在这里完成。上电，启动发动机。现在是转速5000转，看转吗？实测证明，改进后的 V12发动机可以在5000转以上的高转速以及40度的翻转角度下正常运行。这相当于在时速100公里以上的行驶状态下紧急制动并转弯，发动机的燃烧和润滑系统仍然可以保持稳定。不仅如此，即使在最容易产生抖动的怠速工况下，1枚1元硬币可以稳稳立于运转的发动机上。这是一间 NVH 实验室，这里的环境噪声仅有16分贝，相当于一根区别针从1厘米左右的高度落下来的声音。在这样的静音环境下，可以通过模拟人类听觉，检测发动机的噪声和振动控制。凭借于稳定的燃烧 ，V12发动机整车噪声控制十分优异，在时速60公里的车速下，车内语音清晰度高达98%以上。2007年，红旗开始打造中国第一款 V12发动机。2009年 ，V12发动机完成车辆实测，成为中国第一款微型12缸发动机，并作为 L5 型礼宾车的专用发动机。10年后 ，V12发动机又迎来了一次重大的技术升级。在这10年时间里，中国汽车工业的发展也在飞速进步。依托于对微型12缸发动机的研发，许多新的技术被用在4缸和6缸发动机的开发上。红旗第3代发动机热效率可以做到39%，这带来了更低的排放和油耗。今天，电动汽车、混合动力汽车等新技术不断冲击着传统汽车发动机。面向未来，这是挑战，也是机遇。只有在不断的技术革新中，才能带动整个行业的又一次变革。